各位朋友，立春一到，很多人就开始咳嗽，嘴巴干，晚上睡不好，这可不是什么普通的上火，我直接告诉你们，这是你体内的津液被耗干了。今天我要教你们4款我临床用了几十年的滋阴神仙水，让你从头润到脚，把流失的津液全部补回来，你知道吗？立春这个节气在中医里面是非常关键的时刻，为什么？因为这是一年当中阴阳交替最激烈的时候，冬天属阴，春天属阳，立春一到，阳气开始往上升，往外发散。你想想看，阳气一生发会怎么样？就像太阳出来把地上的水分都蒸发掉一样，你体内的津液也会被这股阳气给蒸腾耗损掉。这就是为什么每年立春前后门诊里面来看病的人特别多，全都是口干舌燥、咳嗽、便秘、睡不好这些症状。我在临床上看了这么多年的病人，发现现代人的体质跟古代人很不一样。古代人日出而作，日落而息，生活规律，饮食简单，所以他们的津液比较充足。但是现代人呢，熬夜、吹空调、吃辛辣油炸的东西，工作压力大，情绪紧张，这些都在消耗你的津液。本来津液就不够了，再碰上立春这个阳气生发的节气，那简直就是雪上加霜。很多人以为自己是上火了，就拼命喝凉茶，吃降火药，结果越吃越糟糕。为什么？因为这根本不是实火，而是虚火。什么叫虚火？就是你体内的津液不够了，阴液亏损，相对来说阳气就显得过剩，这种火是虚火，是假象。你用清热降火的方法去治，只会让你的阳气更虚，津液更少，最后整个人越来越没精神，脸色越来越差。我给你们举个例子，有一次来了一个40多岁的女病人，她说她最近这段时间特别难受，嘴巴干得不得了，每天要喝好几大瓶水，还是觉得渴，晚上睡觉手心脚心发烫，盗汗，还失眠，白天又觉得疲倦，心情烦躁，动不动就想发脾气。她自己也搞不清楚是怎么回事，去看西医，医生说她更年期，给她开了一堆荷尔蒙的药，她吃了一段时间，症状没有改善，反而觉得越来越不舒服。我一看她的舌头，舌质红，舌苔很少，几乎没有什么苔，舌头上还有裂纹，再摸她的脉，细数无力，我马上就知道了，这是典型的阴虚燥热。什么叫阴虚？就是你体内的阴液不足了。阴液包括什么？包括血液、精液、精髓这些具有滋润营养作用的物质。阴液不足了，就没办法制约阳气，阳气相对亢盛，就会产生内热，这就是燥热的来源。我当时就跟他说，你这个不是更年期的问题，也不是什么荷尔蒙失调，你这是津液被耗干了。他听得很惊讶，问我为什么会这样。我说你平常是不是经常熬夜？他说对，工作忙，经常要工作到半夜。我说你是不是喜欢吃辣的、烤的、炸的东西？他说是，他特别喜欢吃麻辣火锅和烧烤。我说你是不是经常心情不好，压力大？他说确实是，工作压力很大，家里也有一堆事情要操心。你看这些习惯全都在消耗他的津液，熬夜伤阴，辛辣燥热的食物耗损津液，情绪压力大会让气机郁滞，气郁化火也会伤津。再加上他正好是立春前后来看病的，这个时候阳气生发，本来津液就不足，阳气一生发就更加耗损津液，所以症状就特别明显。我给他开了一个方子，主要就是滋阴润燥，养血安神。同时我教他做3支饮，让他每天早上空腹喝1碗。他很听话，回去以后认真按照我说的去做，也改变了生活习惯，早点睡觉，少吃辛辣的东西，每天按摩太溪穴。2个星期以后他再来复诊，整个人都不一样了，脸色好了，精神也好了，说口干的症状改善了很多，晚上也能睡得着了，心情也平静多了。这个案例告诉我们什么？告诉我们津液对人体有多重要，还有在立春这个特殊的时节，滋阴润燥有多关键。现在我就来教你们怎么判断自己是不是津液不足，以及怎么用最简单有效的方法把津液补回来。首先，你怎么知道自己津液不足？有几个很明显的症状。第一个就是口干，不是那种喝了水就能解决的口干，而是不管喝多少水都还是觉得嘴巴干，尤其是早上起床的时候特别明显。第二个是嘴唇干裂，有些人的嘴唇会脱皮，甚至会裂开流血。第三个是咳嗽，这种咳嗽是干咳，咳的时候没什么痰，或者痰很少很黏，咳不出来，喉咙痒痒的，越咳越想咳。第四个是便秘，大便干，硬得像羊粪球一样，排便很困难，
有时候要很用力才能排出来。除了这些，还有一些症状是跟情绪和睡眠有关的，比如说心烦气躁，容易发脾气，静不下心来，总是觉得烦躁不安，晚上睡眠不好，可能是入睡困难，也可能是睡眠很浅，容易醒，醒了以后就很难再睡着。有些人还会盗汗，就是睡着以后出汗，醒来发现枕头都湿了。还有一个很典型的症状就是五心烦热。什么叫五心？就是2个手心、2个脚心，还有胸口这个位置，这5个地方会发热，尤其是到了下午和晚上更明显。如果你有这些症状，基本上就可以确定你是津液不足了。这个时候你要做的不是拼命喝水，也不是吃清热降火的药，而是要滋阴润燥，把津液补回来。怎么补？我现在就告诉你们4款我在临床上用了几10年的神仙水，效果非常好。第一款神仙水叫做三支饮，这是我最常推荐给病人的一个方子，材料很简单，就是雪梨、莲藕和麦冬。为什么要用这3样东西？每一样都有它的道理。雪梨大家都知道能润肺，但是很多人不知道雪梨皮的作用比果肉还要好。雪梨皮能够清肺热、润肺燥，所以我都会让病人带皮一起榨汁。莲藕呢，它是入胃经的，能够生津止渴、养胃阴。很多人口干其实是胃阴不足，胃阴不足就没办法滋润口腔，所以会一直觉得口干舌燥。麦冬是一味很好的滋阴药，它能够养肺阴、清心火、润肠燥，对于阴虚燥热的人来说非常合适。三支饮怎么做？你去买一个大的雪梨，洗干净以后连皮切成块，不要削皮，然后买新鲜的莲藕，大概1小节就够了，去皮以后也切成块。这2样东西放进榨汁机里面，加一点温水，不要加冷水，榨成汁。麦冬呢，你去中药店买，大概用10克到15克，放在锅里面加水煮20分钟，把药液倒出来，然后把雪梨莲藕汁跟麦冬药液混合在一起，稍微加热一下，温温的喝下去。记住，一定要温热喝，不要喝冰的。很多人觉得口干舌燥就想喝冰的东西，这是大错特错。冰的东西会伤脾胃，脾胃一伤，你的运化功能就会变差，反而更难生成津液。所以三支饮一定要温热喝，最好是早上空腹的时候喝1碗，这样吸收效果最好。我有一个病人，他是做老师的，每天要讲很多话，到了立春前后喉咙就特别干，讲话都有点沙哑，还会干咳。我让他每天早上喝三支饮，喝了1个星期，他说喉咙舒服多了，讲话也不费力了，咳嗽也减轻了。这就是三支饮的效果，它能够从肺、胃2个方向去滋养你的津液，让你整个上焦和中焦都得到滋润。第2款神仙水是山药百合粥，这个粥不仅能滋阴，还能健脾养胃、清心安神，特别适合那些睡眠不好、心情烦躁的人。山药是一个非常好的药食两用的东西，它能够补脾养胃、生津益肺。脾胃是后天之本，是气血生化之源。脾胃功能好了，才能够把你吃进去的食物转化成津液和气血。很多人津液不足，其实根本原因是脾胃虚弱，吃进去的东西不能很好的转化。所以补津液不能只是一味的滋阴润燥，还要照顾到脾胃。山药就是起到这个作用。百合呢，它能够养阴润肺、清心安神。你们有没有发现，津液不足的人往往睡眠都不好？这是因为阴虚会导致心火旺盛，心火旺盛就会心神不宁，晚上睡不着。百合正好能够清心火、安心神，让你晚上睡得安稳。我在临床上治疗失眠，经常会用到百合这味药，效果非常好。山药百合粥怎么做？你买新鲜的山药，大概100克左右，削皮以后切成小块，百合可以用新鲜的，也可以用干的。如果用干百合的话，要提前泡一下，大概用30克。然后准备一些精米或者糯米，大概50克到100克，把这些材料一起放进锅里，加足够的水，用小火慢慢熬煮，煮到米烂了，粥变得很浓稠的时候就可以了。这个粥最好是晚上吃，在睡觉前1-2个小时吃1碗，既能滋阴养胃，又能帮助睡眠。我有一个病人是公司高管，工作压力非常大，每天都要开很多会，处理很多问题，精神一直处于紧张状态。到了晚上本来应该休息了，但是大脑还是停不下来，一直在想工作的事情，结果就失眠。长期失眠下来，整个人的状态很差，脸色暗黄，眼睛无神，说话都没什么力气。我给他把脉，发现他的脉象细弱，看他的舌头，舌质淡红，舌苔薄，
这是典型的心脾两虚，阴血不足。我让他每天晚上吃山药百合粥，同时配合一些中药调理，他坚持了1个多月，睡眠明显改善了，晚上能睡得着了，而且睡眠质量也变好了。早上起来觉得精神饱满，脸色也红润了，说话也有力气了，整个人的状态完全不一样。第3款神仙水是莲藕马蹄汤，这个汤清热润燥的效果特别好，对于口干、便秘、五心烦热这些症状非常有效。莲藕我刚才说过了，它能够生津止渴、养胃阴。马蹄呢，就是莴荠，它性味甘寒，能够清热生津、润肺化痰。马蹄这个东西很特别，它既能清热，又不会太寒凉伤脾胃，而且口感很好，甜甜的、脆脆的。大人小孩都喜欢吃莲藕马蹄汤。怎么做？你买新鲜的莲藕，大概2节，洗干净以后去皮切成块，马蹄买10个左右，把外面的皮削掉，洗干净。如果你觉得有必要，可以再加一点胡萝卜，胡萝卜能够健脾养肝明目，对整体的滋补效果有帮助。把这些材料放进锅里，加足够的水，用大火烧开以后转小火，煮40分钟到1个小时。煮好以后不需要加什么调料，马蹄本身就有甜味，喝起来很清甜可口。这个汤特别适合那些大便干燥、排便困难的人。为什么？因为津液不足，肠道就会干燥，大便就会变得干硬。莲藕和马蹄都能够滋阴润燥，增加肠道的津液，让大便变得软一点，容易排出来。而且这个汤还能够清热，对于那些五心烦热、手心脚心发烫的人来说，喝了以后会觉得身体里面那股燥热的感觉减轻了。我记得有一个病人，他是搞 IT 的，每天对着电脑工作10几个小时，生活非常不规律，经常叫外卖，吃的都是一些油腻辛辣的东西。他来看病的时候跟我说，他最近便秘很严重，好几天都上不出来，上出来的时候大便又干又硬，肛门都被撑裂了，很疼，而且他还觉得身体里面很燥热，尤其是下午和晚上，手心脚心烫得不得了，晚上睡觉都要把脚伸到被子外面。我看他的症状就知道这是阴虚肠燥。我除了给他开中药，还让他每天煮莲藕马川汤喝。他很认真的照做了，每天下午煮1锅当水喝，喝了1个星期，他说大便已经能够正常排出了，也不会那么干硬了，排便的时候也不痛了，手心脚心发烫的感觉也减轻了很多，晚上睡觉舒服多了。这就是莲藕马蹄汤的效果，它能够从根本上滋润你的肠道，改善便秘，同时还能清除体内的虚火。第4款神仙水是银耳莲子根，这是一个非常经典的滋阴润肺的方子，在民间流传了很多年。银耳被称为平民燕窝，为什么？因为它的滋阴润肺效果跟燕窝很接近，但是价格便宜得多，普通老百姓都能吃得起。银耳性味甘平，能够养阴润肺、益胃生津，对于肺阴虚、胃阴虚的人特别有效。莲子呢，它能够养心安神、健脾止泻。很多人不知道莲子里面有一个绿色的莲子心，那个东西是苦的，但是清心火的效果非常好。如果你心火比较旺，晚上睡不好，心烦意乱，可以把莲子心留着一起煮。如果你觉得太苦受不了，也可以把莲子心去掉。银耳莲子根怎么做？你买干银耳大概10克到15克，用冷水泡发，泡发以后把根部那个黄色的硬块剪掉，撕成小朵。莲子大概用30克，如果是干莲子也要提前泡一下，把银耳和莲子放进锅里，加足够的水，用大火烧开以后转小火慢慢炖煮，至少要煮1个小时，煮到银耳出焦，汤变得很浓稠，莲子也软烂了就可以了。煮好以后可以加一点冰糖调味，但是不要加太多，一点点甜味就够了。如果你血糖高或者想控制糖分摄入，也可以不加糖。银耳本身煮出来就有一种清甜的味道，这个根最好是温热的时候吃，可以当早餐，也可以当下午茶，或者晚上睡觉前吃1碗。银耳莲子根特别适合那些病后体虚、精力不振的人，还有那些长期疲劳、过度劳累导致津液亏损的人。我有一个病人，他生完孩子以后身体一直很虚弱，整天觉得累，稍微做点事情就气喘吁吁、口干舌燥，晚上睡眠也不好，经常做梦。他来看病的时候都快抑郁了，觉得自己永远都恢复不过来。我给他把脉，发现他的脉象虚弱无力，看他的舌头，舌质淡，舌苔薄白，这是典型的气阴两虚，产后失血。
再加上照顾孩子疲劳过度，精液和气血都被耗损了。我给他开了补气养阴的中药，同时让他每天早上吃1碗银耳莲子根，他很听话，坚持吃了2个月，整个人的状态完全改变了，精神好了，脸色也红润了，做事情也有力气了，睡眠质量也提高了。他后来跟我说，银耳莲子根简直就是救命的东西，让他重新找回了健康和活力。好，4款神仙水我都告诉你们了，但是光喝这些还不够，你还要注意生活上的一些细节，才能真正把精液保住，不让它再流失。第一个要注意的就是饮食有节。很多人一到春天就特别喜欢吃春芽，比如香椿、豆芽、韭菜这些东西确实是春天的时令食物，适当吃一点是可以的，但是不能过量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些春芽的性质偏温，甚至偏热，吃多了会助长体内的热气，消耗精液，尤其是香椿和韭菜，它们是发物，会让阳气过度生发。如果你本来就精液不足，阴虚燥热，再吃这些东西，那就是火上浇油。所以我建议春芽这类东西每个星期吃1到2次就够了，不要天天吃，也不要一次吃太多。而且吃的时候最好搭配一些滋阴润燥的食物，比如说炒香椿的时候可以配一点豆腐，豆腐能够清热生津，可以平衡香椿的温热之性。还有一点很重要，就是要少吃辛辣、油炸、烧烤这些东西，这些食物都是大热大燥的，吃下去以后会直接耗损你的精液。我在门诊经常遇到一些年轻人，他们特别喜欢吃麻辣火锅、烧烤、炸鸡这些东西，结果脸上长痘痘、口腔溃疡、便秘、睡不好，脾气还很暴躁。我跟他们说，你们这些症状都是吃出来的，只要改变饮食习惯，很多问题自然就解决了。饮食上还要注意多吃一些滋阴润燥的食物，除了我刚才说的雪梨、莲藕、山药、百合、银耳、莲子、马蹄这些，还有一些其他的食物也很好，比如说蜂蜜，它能够润肺止咳、润肠通便。每天早上起床以后喝一杯蜂蜜水，对改善口干、便秘很有帮助。芝麻也很好，黑芝麻能够滋补肝肾、润肠燥，你可以把黑芝麻炒香以后磨成粉，每天吃1勺，或者做成芝麻糊来吃。还有核桃、杏仁这些坚果也都有润燥的作用。第二个要注意的是穴位按摩，我刚才提到了太溪穴，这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滋阴穴位。太溪穴在哪里？你坐下来，把脚抬起来，在脚的内踝尖和跟腱之间有一个凹陷的地方，那就是太溪穴。太溪穴是肾经的原穴，原穴就是元气经过和流止的地方。按摩太溪穴可以直接滋补肾阴，调节阴阳平衡。肾藏精，精能够化生精液，所以滋补肾阴对于改善精液不足非常重要。每天晚上睡觉前，你坐在床上，用大拇指按揉太溪穴，每边按揉2到3分钟，按的时候要有一点酸胀的感觉，但是不要太用力，不要按到很痛。坚持按揉太溪穴，不仅能够改善口干、盗汗、失眠这些阴虚的症状，还能够增强肾功能，提高整体的精力和体力。除了太溪穴，还有一个穴位也很重要，叫做三阴交。三阴交在哪里？在小腿内侧，脚踝骨最高的地方，往上4横指，胫骨后缘的位置。三阴交是肝经、脾经、肾经3条阴经的交汇点，所以叫三阴交。按摩三阴交可以同时调理肝、脾、肾3个脏腑，滋养阴血，对于女性来说特别好，能够调理月经，改善睡眠，美容养颜。每天晚上按揉太溪穴和三阴交，每个穴位按2到3分钟，坚持一段时间，你会发现整个人的状态都不一样了，睡眠变好了，精神变好了，皮肤也变得水润有光泽了。这就是穴位按摩的好处，简单易行，效果又好，而且完全没有副作用。第3个要注意的是穿衣有度。很多人都听说过春捂秋冻这个说法，但是很多人理解错了，以为春天就是要穿很多衣服，把自己包得严严实实的，这是不对的。春捂的意思是说，春天天气变暖了，但是不要马上就脱掉冬天的衣服，要慢慢减少衣服，让身体有一个适应的过程，但是也不能捂过头。如果穿太多，穿得出汗了，那反而会伤害身体。为什么出汗会伤害身体？因为汗液就是精液的一部分。你想想看，你本来精液就不足了，再出一身汗，那不是让精液流失得更快吗？所以春天穿衣服要掌握一个度，以后背温暖但不出汗为标准。如果你穿的后背都出汗了，
那就是穿太多了，要减少衣服。如果后背觉得有点凉，那就是穿少了，要加衣服。还有一点要注意，就是不要过早穿短袖短裤。虽然春天天气渐渐暖和了，但是早晚温差还是很大的，而且有时候会有倒春寒，突然变冷。如果你穿得太少，风寒之邪就会侵入你的身体，不仅会导致感冒，还会损伤阳气。阳气一受损，身体的温煦功能就会下降，精液的运化也会受到影响。所以春天穿衣服要灵活，根据天气变化随时增减，不要固守一个模式。第四个要注意的是情绪调节。很多人不知道，情绪对精液的影响是非常大的。中医认为，怒伤肝，喜伤心，思伤脾，忧伤肺，恐伤肾，各种不良情绪都会损伤相应的脏腑，影响气机的运行，最终导致精液的生成和输布出现问题。比如说你经常生气，肝气就会郁结，肝气郁结时间长了会化火，火就会耗损阴液。你经常焦虑，思虑过度，脾气就会受损，脾主运化，脾气虚弱了，运化功能就差了，吃进去的食物不能很好的转化成气血精液。你经常悲伤忧愁，肺气就会受损，肺主宣发肃降，肺气虚了，精液的输布就会出问题。所以在立春这个时节，调节情绪非常重要。春天对应的脏腑是肝，肝喜调达而恶抑郁，所以春天要让自己的心情舒畅，不要压抑自己的情绪。如果有什么不开心的事情，要找人倾诉，把它说出来，不要憋在心里，可以多出去走走，看看绿色的植物，呼吸新鲜空气，让心情放松下来。可以做一些自己喜欢的事情，听音乐，看书，画画，养花，这些都能够陶冶情操，让心情愉悦。还可以练习一些放松的功法，比如说太极拳、八段锦、瑜伽，这些通过身体的运动来调节气机，疏肝解郁。第五个要注意的是适当运动。春天是阳气生发的季节，适当的运动可以帮助阳气生发，促进气血运行，增强体质。但是运动要适度，不能过量。如果运动过量，出汗太多，反而会耗损精液。所以春天的运动要以轻缓和的运动为主，比如说散步、慢跑、骑自行车、游泳这些。运动的时间最好选在早上或者傍晚，不要选在中午。为什么？因为中午阳气最盛，这个时候运动容易出汗过多，损伤精液。早上阳气出生，傍晚阳气渐收，这两个时间段运动比较合适。运动的强度以微微出汗为度，不要运动到大汗淋漓。如果你运动完以后觉得精神饱满，身体轻松，那说明运动量刚刚好。如果运动完以后觉得很累，甚至第二天还觉得疲惫，那说明运动过量了，要减少运动量。运动以后要及时补充水分，但是不要喝冰水，要喝温水，可以喝一些淡盐水或者蜂蜜水，帮助身体恢复精液。运动完以后不要马上洗澡，要等身体的汗干了，毛孔闭合了，再去洗温水澡。第六个要注意的是作息规律。熬夜是最伤阴的，为什么？因为晚上11点到凌晨1点是胆经当令的时候，凌晨1点到3点是肝经当令的时候。这个时间段如果你还不睡觉，肝胆就得不到休息，肝血就不能很好的回流到肝脏里面进行修复和储藏，长期下来肝血就会不足，肝阴就会亏损，肝阴不足会带来很多问题。肝开窍于目，肝阴不足，眼睛就会干涩，视力模糊。肝藏血，肝血不足，女性就会月经不调，量少色淡。肝主疏泄，肝阴不足，情绪就会烦躁易怒。所以要想精液充足，一定要保证充足的睡眠，最好是晚上10点到10点半就上床睡觉，早上6点到7点起床。睡觉之前不要看手机、电脑这些电子产品，因为这些电子产品发出的蓝光会刺激大脑，让大脑兴奋，影响入睡。可以听一些轻柔的音乐，或者做一些放松的活动，比如说泡脚、按摩、冥想，这些帮助身体进入睡眠状态。卧室的环境也很重要，要保持卧室安静、黑暗、凉爽，这样的环境最有利于睡眠。如果有噪音，可以使用耳塞；如果有光线，可以使用遮光窗帘或者眼罩。室温最好控制在18到22度之间，太热或者太冷都会影响睡眠质量。最后我要强调一点，立春前后这半个月是滋阴润燥的黄金期。为什么这么说？因为这个时候阳气刚刚开始生发，还没有太强盛。如果你能够及时补充精液，滋养阴液，
就能够做到阴阳平衡，让身体顺利度过这个阴阳交替的关键时期。如果你错过了这个时机，等到春天过半，阳气已经很旺盛了，再想补阴就比较困难了，而且效果也没有这么好。所以我希望你们看了我这个视频以后能够重视起来，马上行动起来，每天喝一碗三支饮，或者山药百合粥，或者莲藕马蹄汤，或者银耳莲子根，这4款神仙水你选一款或者2款坚持喝。同时注意饮食有节，少吃辛辣油炸的东西，多吃滋阴润燥的食物，每天晚上按摩太溪穴和三阴交，帮助滋补肾阴。注意穿衣有度，不要捂过头，也不要穿太少，调节好情绪，让自己心情舒畅，适当运动，但不要过量，保证充足的睡眠，不要熬夜。如果你能够做到这些，我保证你不会再出现口干舌燥、干咳少痰、便秘、失眠、心烦气躁这些症状。你会发现自己的皮肤变得水润有光泽，眼睛变得明亮有神，精力变得充沛，整个人的状态都不一样了。这就是滋阴润燥的好处，这就是顺应天时养生的智慧。中医讲究天人合一，人要顺应自然界的变化来调整自己的生活方式。春天阳气生发，我们就要滋阴以制阳，让阴阳保持平衡。夏天阳气旺盛，我们就要养心安神，避免出汗过多。秋天阳气收敛，我们就要养肺润燥，为冬天储备能量。冬天阳气潜藏，我们就要养肾藏精，为来年的生发做准备。这就是四季养生的规律。立春是一年的开始，也是养生的开始。从立春开始，好好调理自己的身体，为一整年的健康打下良好的基础。我相信只要你按照我说的方法去做，认真坚持，你一定能够收获健康，收获快乐，收获一个全新的自己。记住，健康是人生最大的财富，没有健康，其他的一切都是空谈。不要等到生病了才想起来要养生，那个时候已经晚了。养生要从现在开始，从每一天开始，从每一餐开始，从每一个生活细节开始。好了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。如果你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请点赞、分享、关注我的频道。希望大家都能够通过立春的滋阴润养，让自己的身体从头到脚都滋润起来，健健康康的度过这个春天，迎接美好的一年。